你要干嘛啊？你干嘛问我明天有没有空？啊？六弄咖啡馆什么东西啊？什么咖啡馆的？就是一部很虐的电影片啊。啊？就是爱情片，那就是佐助，你干嘛不跟他去就好？我也想啊，可是啊，他就说要找你一起去嘛。干嘛硬是要约我们啊？谁知道，反正他一约，我们就去瞧瞧喽。他硬约我们就去。他应约，我们就去。他应约，就去。应约，就去。应约，去。应约，去。音乐剧。